小到大，我们听到最多的就是你要懂事，你要有出息，却很少听到有人说你要开心。别人只在乎你飞得高不高，却从不关心你飞得累不累。生活就是一双鞋，舒不舒服只有自己知道，所以不要活在别人的观念里，只有你有权利决定自己是谁。活得开心快乐，才是终身。